3年探索元神路，福利稀少心生愁。1年到头海灯节，邮件里面送3抽。各位，今天3000字呢，我们来聊聊元神为什么那么抠。我是提瓦特地理。实际上呢，元神在 2.4 的时候，海灯节只有签到10连。3.4 的时候呢，邮件新增了3抽，所以本质上今年和去年的福利是没什么变化的。那么我大胆预测，咱们明年的福利还是一眼就能看到头。13抽，说好的13抽，多1抽少1抽都不算完整的海灯节。你们都说我是预测界的行业明灯，从来没准过，这次你们觉得准不准呢？那么往年邮件送3抽，没有激起千层浪，为什么今年就沸反盈天呢？这一部分呢是原神的口碑自须弥以来呢开始走下坡路，玩家的怨气积累的还是挺多的，唱衰原神或者踩一脚原神屡见不鲜了。只要有由头，甭管是角色膨胀啦，还是抠门啦，又或者是流水挂零啦，造神之后再推倒神，本就是舆论场里喜闻乐见的事。另外一部分呢，还得是小火车的功劳呀。眼看着星穹列车高速驶来，咱们的元宝是不避也不退，你送你福利，我当看不见，就算你送真理医生，我也照样签到10连。那么人比人气死人，货比货，货得扔呐。有比较就有落差，就有不平衡，而且各种爆料，为了流量还搁那儿造势呢，又是自选皮肤，又是自选武器包什么的，刚好就击中了一些玩家的心理诉求。结果自我催眠，信以为真，然后前瞻直播，啪叽一个大逼兜我只能说，原神抠确实是抠的，但是听内鬼信内鬼，拿爆料当材料，活在营销号编造的花神淡季中的内鬼厨，破防是不值得同情的，甚至乐子人都等着看笑话呢。毕竟爆料本身也是一种产业，它也不和玩家共情，玩家没有必要把爆料看得那么重。那些能和爆料共情的玩家，还是要早一点醒悟过来，当个乐子看看也就算了，不然最后自己变乐子了。拿着爆料内容去冲官方，和被网友唾弃的米孝子又有什么两样呢？我懂了，其实这世界上根本没有孝子，或者说只要对自己有利，人人都可以是孝子。那么我们说回到福利抠这件事，为什么原神抠一抠3年，甚至可能要抠7、8年？我们来分析一下。首先我相信大家都认为，一家游戏厂商赚钱是最重要的事，所以他任何一个决策一定和赚钱有关，这个没问题吧？网上不是常说吗？资本是不会和玩家共情的，他做的每件事都是为了得到你口袋里的钱。那么福利自然也不例外，所以基于上面这个赚钱的大前提，发福利本身可能会产生2种效果，一种就是福利发得多，所以玩家心情好，游戏口碑好，进一步的导致玩家的付费意愿提高。而另外一种可能的效果就是福利发得多，玩家资源多，氪金的意愿就会下降，自然流水也会下降。不知道各位倾向于哪个结论呢？那么基于这2个推导出来的结论，我们继续分析。假如福利发得多，玩家付费意愿高，那么星铁的流水、月活玩家还有口碑应该都是很不错的。而原神呢，因为不发福利，所以它的流水、口碑等各种数据应该都是下滑的。而在前面我们既然已经知道厂商都是要赚钱的，那么原神的运营在面对这种下滑危机的时候，他居然不为所动，难道他们是不想赚钱吗？还是说他们认为自己傲慢的态度实际上比赚钱更重要呢？看到玩家破防、退游、停课也比他们赚钱更重要吗？那我们就不得而知了。所以先把这个结论放在一边，然后我们回到第2种可能，就是福利发得多会让玩家的资源变多，导致氪金的意愿下降。那原神的操作就很容易理解了，就是让玩家手里的资源始终处在如垢的状态下，刺激玩家去氪金。但这样一来，星铁的操作就不能理解了。为什么星铁的运营愿意贴钱给玩家去玩游戏呢？总不能说因为星铁的运营是有人情味的，是良心的，让玩家快乐这件事比他们自己赚钱更重要吧？那不就和最初的资本都是来赚玩家钱的，不会和玩家共情的这个前提冲突了嘛？所以在2者都矛盾的情况下，我有一个结论，我觉得挺合理的，但是可能很多玩家不喜欢听，那就是原神不发福利的原因是他远远用不着用发福利的方式去挽留玩家。虽然看起来原神在走下坡路，但实际上愿意在网上发言的，说自己退坑的、停课的，说原神不行了的玩家，占总玩家的比例仅是小部分，只不过玩家的数量巨大，所以虽然比例小，声量却依然很大。
但沉默的大多数又是什么意见呢？这个可能只有官方自己才知道。另外，我认为最终决定玩家留存的福利是一部分，内容玩法是更重要的一部分。我们看新帖，当下 1.6 版本，角色总计41位，同比原神在 1.6 的时候多8位。基于游戏的类型和上新的速度，想要快速的推进策略化的玩法，势必要求玩家抽更多的角色。那么基于这个目标，新帖的星穹给的多有一定的合理性。而且你怎么能确认运营不是把游戏中白嫖的星穹分成了福利和游戏内获得这两部分呢？至于为什么要用福利的形式呈现出来，原因可能有很多，但是我更倾向于当下的留存数据还没有达到自己的预期，所以要通过福利持续提升玩家的粘性。我认为如果玩家信奉资本就是来割玩家韭菜的，那么新帖每个版本的10连福利，它一定不是纯粹的做好人，它一定会在别的地方要回来，比如提高自身的产能，增加新角色的数量，又比如更快的去迭代强度。所以送福利作为一种策略，本身依然是服务于赚钱这件事儿，只是对于不同的游戏，在不同的阶段有不同的目标，应该灵活的去使用这种策略。那换个角度，星穹铁道开了每个版本10连的先例，它后面能取消吗？显然是不能的。玩家的胃口只会越来越大，绝对不会有玩家说，哎呀，你看他上个版本都已经送了这么多了，这个版本不送也是很正常的。这样的话只会被扣上孝子的帽子，而一旦游戏不送，后果可想而知。所以看似原神被小火车架在火上烤，实则他俩在打配合。要是没有原神的口搜，你怎么知道新帖的福利发的是更多的呢？那么口说无凭，为了佐证这个说法，我们不如用营销号最喜欢的超猛音几小时，再结合月活与搜索指数，来看看原神现在到底有没有到了笑不活了家人们，米哈游极了的地步。比如某音挂零这件事儿，虽然我个人觉得这种说法并不靠谱，但是对比两个游戏的数据，一边雷电将军复刻，玩家口中的退环境，然后原神喜提挂零，一边呢是义父白送，神仙营销操作，玩家好评不断。星穹铁道的数据仅在17日冲到了第5，同样是挂零，原神这边呢是2日第3，不过玩家的态度截然相反，这就是送福利和不送福利在玩家舆论中的差别。然后是月活，虽然很多玩家觉得 Active Player 的数据不太准确，但是不要紧，我们横向对比比的是趋势。原神这边呢，月活保持在6000万以上，新帖是2200万左右，在新增活跃玩家这里，原神去年12月是100多万，而新帖掉了350万。但最近的30天，新帖活跃玩家的数量增加了200万。在这里呢，不要单纯的去比数值，而是看数据背后变化反映的用户习惯。原神这边实际上粘性还是很高的，即便是去年须弥的长草期，原神在营销号口中迎来退坑潮，口碑崩坏，但依然稳定在了6000万左右的月活和相对稳定的玩家增减数量。但新帖这边起伏就比较大了，可以推测出用户粘性其实比较一般，这点我觉得很好理解。第一是新帖是新游戏，需要养成玩家的习惯；第二点就是新帖在设计上更贴合当代年轻玩家碎片化的游戏时间，能挂机，内容轻量，占用玩家的时间少。这种设计呢是双刃剑，好处就是玩家玩的不累，坏处就是玩家用的时间少，感情的付出也会相对的少一些，所以粘性就不太高。哪怕新帖的剧情文案真的很好笑很上头，但论代入感，我个人还是投原神一票。然后再看一眼百度指数，原神和其他几项的搜索指数相比我就不说了。所以看到这里呢，我相信大家可以理解为什么在玩家舆论和营销号口里不行了的原神死活不发那个该死的福利，这大概就是因为各位还不够努力啊。你看我白嫖3年，那应该说是为了争取更多的福利，站在第一线的玩家了。那我的观点是，福利发得多和游戏体验是有关系的，但不是必然的关系。我作为玩家更愿意去玩的游戏，一定是在内容和玩法上有意思的游戏。如果一个游戏不好玩，那么它再发福利，也许嘴上说好，但是我相信玩家是不会因为感恩有福利所以留下来硬玩的。夸游戏好一句话的事儿，但行动是有成本的，玩家最终是用脚来投票的，我们都会选择自己认为体验更好的游戏。那么咱们看今年的海灯节，用风筝比喻游子，用舞狮迎接新年，新开岭南徽派风格的沉郁谷，新交的异国友人也纷至沓来，一副四面八方迎宾客，五湖四海皆欢腾的年味。对我来说，这才是最好最重要
最能提高游戏体验的事儿。当然了，原神如果未来能多送福利，那就更香了。毕竟福利和更好的内容其实也并不冲突嘛。所以各位氪金玩家不要光冲，一定要和我一样，别氪，只要不氪金呢，就等于是为更多的福利而努力了。好的，本内容呢仅代表非主流的个人观点。由于本期过多的 Q 到了小火车，对于拖帕总监还是要说一声抱歉，并非拉踩。小火车才起步，我十分相信随着技术的积累，两个游戏呢都能焕发出强劲的生命力来。那么我们就下期再见了。